认为，如果念行销这门课其实是未来最夯的啦，至少是20-30年，它都引导台湾所有的产品的服务业。是，因为台湾正走入这一块，跟美国不一样，美国跟欧洲这一块是已经很成熟，但台湾正走入这一块，所以一般人对品牌或者行销其实不太懂，所以非常欠缺。像一般的公司对行销的人才，有经验一点的行销非常欠缺，而且几乎都是他们都会用非常高的薪酬，我感觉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管道。是，如果说在念书的时候就能够出去跟外面的企业或者外面的一个行销传播公司之类的，能够多实习、多打工，然后多了解、多接触。其实可以缩短以后出社会之后的摸索 ，OK， 那就可以更快社会受，所以不要说把学校跟社会切割，那是不能切割，它应该是一体的。是，如果是我恨不得跟外面能够连接。如果那个公司好，你就继续待在那个公司，其实等你毕业以后，过去的这样的一个经历是可以延续的。是，有活力、有想法、敢实践，这3个形容词应该最足以代表该系的精神。黄主任能够将现有限的资源重新排列组合，提出创新的做法，这也是我们一直持续合作无间的原因。这是一个需要整合行销的年代，系上老师的背景多元，正好呼应了趋势。此外，特别值得强调的是，系上老师的向心力强，都有丰富的教学热忱，全体老师更带领同学实际参与行销的活动，这是非常难能可贵。他们给我的感觉是很认真，然后很刻苦耐劳，然后能够完成我们去交办的事项。然后因为他应该是行销管理系的关系，所以在本职学能上他们会想出一些另外的 idea。我觉得这个是很好的一个想法。各位同学啊，非常的温和，非常的温驯啊，是非常好的人啊，下课反应也非常好。要多一点专业的自信啊，专业的自信。那所谓的专业自信，当然来自你的知识、你的历练而来的。不过在学校的时候，专业自信可以慢慢培养。这个行销系呢，学生我是觉得要启发他们行销的这个观念的冲动，也就是说要企鹅型。如果说能够除了在课业以外，能够教他们就是说能够更主动一点。我们所看到的贵校的这个行销系的学生的话，我打分数是80-90，我非常满意。大家好，我是行销系的计划。当时候会进去 COSON 是因为系上的一个跟 COSON 合作实习机会。其实我觉得会让我继续留下来的原因，就是真的是因为 COSON 它是一个非常欢乐的一个工作环境。那像现在我就是在学习 PT 值班的部分，就是可以去带领我的伙伴们，不是只有单纯的只要办好你的冰淇淋，你还要去学习如何的销售跟客人互动。那其实我觉得这对行销系的同学来说是非常重要的。其实我真的很推荐大家可以进入护生署工作，你可以去学习到人际之间的相处跟工作的技巧啊，服务层面这些都是非常完善，而且它的教育训练是非常的完整的。如果各位学弟妹期待有一个很棒的团体生活，然后一个像一家人的一样工作环境，欢乐的、开心的，每天开心的上班，这样子的话，真的可以就是去 COSON 试试看。一个良好的工作态度是能让公司愿意把我留下来，因为跟其他同样在实习的人，还有一些同样一起工作的伙伴当中，我的态度就是让公司觉得愿意为公司付出，然后不去计较，愿意帮我们是创造业绩，所以公司愿意留我下来继续工作。实习的话比较属于被动式的，不会去多做，或是多去想一些有什么事是可以自己做的。那正职的部分，你就是要主动去问说有什么可以帮忙做的，然后遇到问题也要主动去解决，然后去帮助门市创造更多的业绩。良好的态度，你才有机会被留下来。因为你其实真的没有那么有本事，那你唯一能把握的就是把最好的态度、最积极的态度展现出来，那才有这个机会被留下来。实习生的部分，它是月休8天，那它其实职等的话是1等1。那正职的部分，它是月休9天，
那职等部分要看公司，有可能从1等7起跳或1等5起跳。那正职满1年的部分，他出国是免费的。然后他会发一个待胜益基金会，就是如果你在上班途中有出任何状况，可能这辈子残废了，你不能继续工作了，然后他会用待胜益基金会这笔钱去养你整个家庭，养一辈子。正职福利真的很好，困难就是被客人骂。你可能觉得这件事情没有什么大不了的，我可能只是送错餐，可是客人他就很在意，然后你就要噼里啪啦听他抱怨完，然后你要请主管来处理这件事情。我觉得工作真的要找自己有兴趣的，你找你一个没兴趣的工作，你每天就有点像木头一样，只是服务着客人。因为服务业最重要就是要有热忱的心，就是笑容，保持愉快的心情。有兴趣的工作真的比较重要。其实没有被留下来当正职，然后是因为我自己跑去跟主管讲，所以他们一方面可能我自己本身的主管要去帮我讲话，一方面是我去找的那个人，他可能有听到这些消息，所以他才想说，好吧，那就有机会就让你留下来这样子。我觉得工作不管你是实习生还是正职的人员啊，或者是你自己创业也好，我觉得对事情的看法不要只有一种，就是应该要多方面去思考。你要想说，如果我今天是对方，我的想法会是怎么样的？因为很多事情我没有经历过，也没有经验，所以你可以去听一下别人怎么讲，然后你自己再汇整一下说，那我是不是应该用什么方法去做会比较好？不要就是一昧的，就是用自己的想法去达成这件事情。或许你的想法是对的，但是很多事情其实前辈的经验很重要，这样子。